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爱骑车、爱卖货的雪大爷。今儿来一期短小视频，分享一期有意思的自行车出现的问题。这会儿我骑着车呢，大家应该看得到啊。然后给大家听一听，大家帮我断定一下这位客户的车是有什么问题。然后呢，咱们先听听他车的故障声。客户的车轮，大家听。第一次拿手机这样拍啊，正好贴合事实，贴合这个实际情况。因为很多车友车轮出现什么问题，车什么出现什么问题，都是这样骑车给我拍视频给我看，折磨我。这回我也折磨一下我的观众们，好吗？刚才的声音你们听到了是什么声了吗？反正就一种滋滋滋、吱吱吱的声。然后大概其给大家说一下，客户的轮呢是一个碳刀。小朋友嘛，预算不多，然后收的应该是朋友的二手的碳刀，然后呢，跟朋友车上当时是没有这事儿的，到他自己车上就这事儿，他怀疑是不是轮组的出现什么问题，需要保养，来找到我了。然后我一骑上车，以我这个多年小经验、胡来经验啊，我已经发现是什么问题了。这会儿咱们下楼，然后大家一块儿看看是什么问题。好了，咱们回到我这地下堡垒了啊，大家过来离近点看这轮啊。就是银贝斯轮对吧，小伙儿？银贝斯的小碳刀。然后呢，这二手你朋友骑了多少公里？是你从你朋友手里收的？对。然后大家听那声啊，转起来啊，没有任何声，但是骑起来，刚才就出现了视频里那声了。视频里那声，你们过来不是弹幕，折磨不折磨人？有着风的声音，然后听不清楚到底什么噪音。很多车友车出现问题都是给我拍这样视频，让我给猜是哪儿坏了，猜不出来。我看你们猜得出来吗？没有噪音是吧？没有噪音，然后呢？但是以我的小经验啊，一骑上我就知道它是哪儿问题了。我刚才让我徒弟骑一圈不知道，然后小客户你自己刚一开始猜是哪儿出问题，猜是轴承啊，所以来找我保养。然后呢，我猜是不是说圈里面有脏东西有声？但是如果脏东西有声，那你小哥们儿还有之前你都会听到那种声。你是这个轮在他车上没声，对，换到你车上有声的，对，然后小车你拉近点。大家看一眼啊，考验大家的时刻到了，然后也慢慢给你们提示，让你们猜是哪儿出现的问题。小崔你也给我猜着啊，来啊，你来离近点。大家认识这是什么轮是吧？一个碳刀，大家仔细看啊，框没有问题，轴也没有问题，非常润，刹车这边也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大家猜的是哪儿的问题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种叫碳刀对吧？碳刀分什么呀？分圈刹跟碟刹，还有什么一说？碳刀啊，开口胎跟什么胎？开口胎跟什么胎？小圈？管胎。管胎，来离近点。管胎，大家赶紧说弹幕啊！这车出现什么问题了？管胎是吧？那管胎需要怎么安装呢？管胎怎么安装？就是粘一圈胶啊。对，来，过来，把这个离近点，麦克风也近点，听声啊，听到了吗？听到你的故障问题了吗？是管胎胶时间太长了，然后我来啊，干了，瞬间被我解决了，化解了啊。不知道我估摸手机还是听不出来，它的声音特别怪，就是一骑起来吱扭吱扭的。实际上那个声音是因为咱们一踩起来，轮子舞是跟地面上有摩擦力的，它一产生摩擦力呢，它就会带动这个胎有形变，然后它这个胶时间太长了干了，然后呢导致它是什么呀？车圈在磨，车况在磨那个胎胶的声，所以说它现在是非常危险的。原先大家听说过管胎下山，咣当那个胎掉了吧？这小孩这个我就是说句狠点的，他要高速下山60、70、70、80、100多啊，他绝对是容易车胎脱落的。刚才呢，我以为他这个胎这个胶用的是那种很便宜的管胎胶，就是30-40一车份那种。然后呢，我说用这种托浮的。后来视频结束了，然后我就重新录一段，把刚才那段给剪掉，因为小伙说他之前用的就是这种的托浮，这托浮是目前最好的了啊。然后还有可以用那种马牌的呀，
就是管胎胶水，然后甚至中国的地板胶。之前我说过，职业比赛车队来到中国，都是新买的地板胶、鱼柱胶，鱼柱胶特别的好用，特别便宜。但是它这个用的就是托浮，但是刚才的问题100%是这个车轮的问题，有可能我怀疑是不是冬天，就是你的管胎放气儿了，然后呢，这个导致它粘连不牢靠了。一系列问题吧，反正大家一定要注意检查一下，掰动一下你的管胎轮组，看看会不会有这种隐患。它这一掰就吱扭吱扭的声。小伙刚才说头几天67下山是吗？56下山来着，反正现在想想挺后怕的。我一说这问题，他就知道是这问题了。他也就是其他车友骑车的时候才听到，他自己一直戴耳机，他戴耳机听不到车轮的状况、车轮的异响。所以说呢，咱们骑车的时候尽量少戴耳机。像我也戴耳机，我戴的是那骨传导耳机，也不是广告，就是那种就是你能听到其他外界的声音，反正自己注意安全。他这是比赛的时候别人告诉他你车有噪音才知道的。哎，这轮装在你车上就有声了吗？反正就是一定是车胎胶的问题了啊。目前我们已经解决了，然后这期节目就是这么简短，咱们下期节目见。买一定要买这个啊。